位于西湖镇元路路的正山刀厂已经开业60多年，经过时远远就会听到一阵阵热闹的打铁声。老板曾昌成与弟弟曾习金已是第3代制刀师傅，他们传承自父亲的制刀功夫，纯手工为客人打造专属的好工具，受到当地民众的推崇。我的师傅啦，就是我的老爸啦，跟我的师傅跟30多年，跟我的弟弟，嘛是同款，跟伫师傅，也会使讲师傅，也会使讲爸爸啦，跟伫个身躯边安尼学这个功夫，就是讲要这传统的这个技艺啦，较实用的这工具，会当讲日后的后世拢会当讲了解，了解讲这物件是安怎做起来，安怎解做起来物件工具解较粗用。老板曾昌成从小看着阿公与父亲制刀，因而对制刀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所以就接手父亲的工作。一支工具该当爱交的所在就爱交，豆豆环保，唔是讲全盘拢高度拢同款。安尼伊就分袂出来讲，该当爱粗用的所在粗用，该当爱煲的所在就爱煲。安尼。伊这个物件，这个功效工具，才会当发挥伊的作用。说起制刀过程，美角很多。纯手工的菜刀比起工厂机械化生产的刀，总是多了一点细致感，质量也较厚重。用过菜刀的客人都不禁赞叹，还好有人传承这项好技术。公益频道张华允西湖采访报道。